截至二月二日下午五时，香港卫生署卫生防护中心公布，香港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确诊个案总数增至14例。二月二日适逢周末，记者走访香港多区，发现外出市民数量明显减少，并且都全副武装。新城市广场位于香港沙田，是全港大型的一站式购物中心之一，周末时常人流如织。记者前往时，人流较往常有所减少，且多数戴上口罩防护。喝早茶是港人周末的一项惯常活动，但与以往不同的是，在商场顶层的餐饮区里，多数前来喝早茶的人随身携带酒精搓手液，定时清洁，预防沾上细菌病毒。不少市民表示，外出逛街吃饭是港人的生活习惯，一时难以改变，但会尽量减少前往人流密集的地方，且做足防护措施。出来行下街吃嘢之后去图书馆咯，都是口罩咯，同埋嗰啲酒精搓手液。都担心噶，其实因为都惊好似2003年咁样再一次发生啊，所以就都准备下啦，买下口罩啊，酒精搓手液啊嗰啲咯，即系可能间中嗰啲干粮咯，少少嘢都摆喺屋企咁样咯。做嘅嘢唔系太大改变嘅，但系啲个人卫生会注重多咗啦。尽量都唔去啲人群咁多嘅地方咯，同埋空气又唔流通，就算去都系呢啲附近咧，开扬啲会比较好咯，我觉得。今年66岁的陈先生戴着口罩步履匆匆，他此次外出的目的是到投注站买马，这个爱好已经延续了30多年。赛马是香港最受欢迎的体育及娱乐活动之一，每逢赛马日，全港100多个场外投注站都会站满马迷，人声鼎沸。疫情下的赛马会投注站仍吸引了不少忠实的马迷，但原本热闹的大堂如今却格外安静，到场近90%的市民均戴口罩，安静驻足。陈先生称，买马是很多港人的闲暇乐趣，尽管在特殊时期人独饮难耐，但强调会做足充分防备。香港大埔街市的林师傅则因疫情愁眉不展。林师傅在街市中摆摊已经20年，档口常年经营淡水水产和乌龟甲鱼等。林师傅称，他有80%的货物来自内地，疫情爆发之后几乎无货可卖，都是大陆了，有80%都是大陆来的，但是上面的人呢很多都没得开工啊，这样咯，现在呢面头都是很少货的，这样咯，现在没有大陆真的没有货来的，都有10多年了，都不知道怎么办。和林师傅一样受较大影响的还有来港从事家庭佣工工作的非佣应佣们，周末聚会是多数外籍佣工的惯常活动，他们会聚集在广场、公园，自制特色点心，与朋友欢聚，与家人视频聊天。但受疫情的影响，部分聚集地已被食环署关闭，现场也难见到他们的身影。来自菲律宾的谢拉于4年前来港，他称对疫情十分担忧，很多好友已飞回菲律宾，近期的周末聚会也自动取消了。We're so afraid of about the new virus of the China because the only spread out of you. So we just using when I go out, we just always using masks. And also my employer told me to use the glasses because of that. So today is my day off. I will be friends. Yeah, but actually I go out alone because I'm so scared with the new virus right now. So sometimes I'm not going with all my friends like that. 香港高楼林立，人流密集。自疫情爆发以来，香港已取消了多项体育赛事，包括体育场、博物馆、游泳馆在内的一系列公共设施也陆续关闭。记者看到，多处游乐场地已暂停开放，多个政府部门、多家银行、旅行社也只提供有限度的服务，甚至暂停服务。对此，多位市民在采访中表示理解和支持，相信只是短暂的措施，很快会恢复。都会少少，不过小心啲咯，系啊，咁唔可以因为细菌又过分担心咯。唔担心，好快搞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